大家买的水果是不是经常往冰箱放呢？本来有些水果昨天还好好的，第二天准备吃时就突然坏了。原来这几种水果不能放冰箱，低温储存坏得更快。这些水果买回家之后，到底该怎么储存呢？小兰今年24岁，去年刚和丈夫一起买了房，走上了供楼的房奴之路。小兰和丈夫从农村到大城市拼搏，就想为以后生活能更上一层楼，所以一鼓作气供车又供房，两人的生活质量大不如前。小兰为了能快点结束房贷的日子，更是处处节省生活成本。没想到一节省反而出了大问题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24岁女子贪吃，检查竟是胃癌。天气渐热，现在即便是下雨天也闷热不堪。小兰这阵子食欲不振，又时不时的胃疼，以为是天气热了，又贪冷饮的原因，也没怎么管它。没想到这天胃突然痉挛痛，又上吐下泻，将近30度的天气，头冒冷汗，脸色煞白。丈夫也赶忙将她送去医院。做了一系列检查后，医生看着检查报告说这是初级胃癌。小兰都快哭了，这都还没还完贷款，怎么就得了胃癌了？医生安慰说这还是发现的及时的，目前只是药物治疗就可以了。胃癌的病因是如果没有家族史，那大概率是在不好的日常生活习惯上造成的。医生细细询问，才得知小兰为了节约生活成本，经常舍不得扔剩饭剩菜，哪怕是因为朋友请客在饭店剩的菜也舍不得扔，还要放到冰箱保存，有时候放个3-4天还要继续吃。不仅剩饭剩菜，小兰把吃了一半吃不完的水果饮料都会放进冰箱保存。医生说什么食物都放冰箱保存，放个3-4天才吃，还是这个天气，你得胃癌的原因不就找到了吗？小兰很惊讶，食物放冰箱保存还能让我得胃癌，这是什么道理？医生缓缓说道，不是把食物放冰箱保存会得胃癌，而是你高估了冰箱的储存力度，而且也不是每样食物都适合放到冰箱保存的。其实很多人都像医生说的一样，太高估冰箱的储存功能了，特别是老人勤俭惯了，把饭菜瓜果就直接扔冰箱放着，甚至保鲜膜、保鲜袋都不用，就放着好几天，有些馊了变质了也舍不得扔。这样的食物不仅营养全无，还已然成为了微生物的繁殖地，细菌的培养皿。有害细菌的过度繁殖不仅会引起食物变质、营养流失，更重要是长期如此会威胁人们的身体健康。有些人可能会说把食物重新高温加热不就好了？只能说这样的想法还是太天真。大部分微生物生活的温度是在4摄氏度至60摄氏度，而冰箱冷鲜层温度还不容易达到4摄氏度以下，只能用来延缓微生物的繁殖活动，而并不能对它们进行消灭和阻断。导致食物变质的微生物之所以有害，是因为细菌在啃食食物进行生命繁殖的同时，还会进行代谢活动，产生有毒物质。通俗点讲，就是细菌吃饱了你的食物，还得再排泄的一个生命循环活动。高温加热的确可以灭菌，但是细菌的尸体和有害物质都还在，比如肉毒杆菌分泌的肉毒素毒性强大，曾多人中此招。所以这样的情况下还要进行吞食，就是对身体造成极大的潜在风险。此外，大家可能不知道，这些平时吃的食物常放冰箱，也有致癌的可能。这3种食物在冰箱放久了，全是致癌物。水果类。芒果。芒果是典型的热带水果，最佳储存温度是10至13摄氏度之间，在不高于25度的室温下也可以很好的保鲜，但不耐低温，
在冰箱的冷藏室中储存一段时间后，就会受到低温的冷害作用，表皮长出黑点，发生变质、腐烂等情况。2. 猕猴桃。猕猴桃在常温下就能很好的储存保鲜，但如果放入冰箱中冷藏，表皮会迅速的颜色变深，果肉也会木质化，从外皮看不出来损伤，但剥开以后会发现里面的果肉会变得软烂，色泽变深褐色。3. 香蕉。香蕉同样是热带水果，并不适合在低温下保存，室内常温下，香蕉可以正常保存1个星期左右，但放入冰箱后会很快变黑，长出麻点，甜度下降，在冰箱里存储一段时间的香蕉，味道都不怎么好吃。4. 木瓜。木瓜也不可以放在冰箱中冷鲜保存，木瓜是典型的热带水果，存储的过程中还不能碰到水，冰箱中湿度过高，会很快让木瓜长出黑斑，冻伤果肉，引起腐烂。正确的做法是用报纸包住木瓜，放置在阴凉处。5. 橙子。橙子不适合放入冰箱中保存，橙子表皮的油脂有苦涩的味道，正常温度下，橙子保持呼吸作用，油脂是往外挥发的，低温会导致这些油脂渗入到果肉中，导致橙子的甜度下降，味道发苦。6. 西瓜。一名35岁的女子因腹痛、腹泻等胃肠道症状前来就医，紧接着她出现了急性感染症状。细问之下，女子称自己吃了1块冷冻西瓜。原来女子吃的西瓜放在冰箱1晚上，吃了1块后出现反复腹痛、腹胀、腹泻，还出现反复发热，经检查，体内C 反应蛋白和降钙素原都有明显升高，医生诊断为脓毒血症。医生告诉记者，冰箱里放的东西比较多，不少细菌均可以在冰箱里面繁殖。西瓜切开后，虽贴了保鲜膜，但也很容易感染和滋生细菌。医生提醒，冷冻时间过长的西瓜不要吃，在吃冷冻西瓜时，表面接触保鲜膜的那一层西瓜最好切掉不要吃。从新鲜的角度讲，有书更推荐买小一点的瓜，尽量一次过吃完。此前网传有实验证明盖上保鲜膜冷藏的西瓜含菌量更高，因此就传出了保鲜膜会滋生细菌的谣言。其实西瓜在包上保鲜膜后，成了一个相对密闭的空间，又富含糖和水分，更适宜细菌生长，所以盖上保鲜膜后更容易滋长细菌。但是这些细菌并不一定都是致病菌，不必太过杞人忧天。如果不包保鲜膜，也有可能导致冰箱中食物串味等问题，再加上冰箱的开关都会带来细菌，所以并不是说不盖保鲜膜就一定是好的。因此，吃剩下的西瓜最好还是包保鲜膜再保存，只要保存时间不太长，都是可以安全食用的。在拿出来吃的时候，也可以将表面1厘米的果肉去除再吃。另外还需要注意，如果室温过高，在30度左右，且比较干燥，家里的水果是都需要放到冰箱中的，否则也会很快失去水分或者腐烂，影响食用。没有成熟的水果也不能放入冰箱，有些水果买回来还需要催熟，如青香蕉、猕猴桃、番茄、柿子等。这些水果放入冰箱就不会继续被催熟，冻了一段时间以后，即便重新拿出来也不会变熟了，白白浪费掉。有些水果买回来就要放冰箱，如草莓、荔枝、葡萄、山竹、樱桃等，这些水果比较娇嫩，常温下变质得很快，越早放入冰箱越好。2. 风干制品。像茶叶、咖啡豆之类的干制品放入冰箱，如果密封不严，反而会使冰箱中的味道和潮气进入食品当中，既影响风味，又容易生霉。还有像干菇、红枣、枸杞、人参、党参、
鹿茸等有药用功能的干制食材也不适宜放入冰箱，和其他食物混在一起，时间一长，既容易受潮破坏药性，又容易受到多种细菌的侵蚀，发霉发烂。正确的能长期保存的方法应该是准备一个密闭干燥容器，将这些风干制品放入，盖好盖子，搁置于阴凉通风处保存，并且还需要经常在天气晴朗的太阳下进行晾晒，这样就可以进行长期保存而不容易变质了。3. 粮食类，比如说玉米馍馍、馒头、面包等，因为它们本身制作出来就含有比较高的水分，属于湿制品，在冰箱里放久了容易发霉，产生大量的致癌物，比如黄曲霉素，而且肉眼还很难看出来。黄曲霉素具有严重的肝毒性，严重的会导致肝癌。正确的保存方法，将它们放凉后，用保鲜膜将它们按照分量分别包好，如果能挤出里面多余的空气更好，这样是为了尽量让馒头处于一个真空的状态，防止在保鲜膜中水蒸气的出现，会影响保存的效果。4. 剩菜剩饭，剩饭剩菜是人们最常见的放入冰箱保存的食物，尤其是这几类食物人们最容易疏忽。生鲜，比如说虾、蟹、贝类等，生鲜本身就携带大量的细菌，再加上冰箱的温度不够低，也无法将全部的细菌消灭，长时间将生鲜放在冰箱里再拿出来，高温烹制不仅会破坏营养成分，还会有幽门螺杆菌感染的风险。鸡蛋，煮熟的鸡蛋含有丰富的营养，所以也很容易受到外界的感染滋生细菌，经过冰箱的低温后又进行高温回热，这样的温度变化也容易导致变质。如果超过24小时，鸡蛋之中会产生比较多的亚硝酸盐，摄入人体会危及人体的身体健康，是一种很强的致癌物质。特别注意的是溏心蛋，本来就没有熟透的鸡蛋，没有及时吃掉，而储存在冰箱中，没有经过高度灭活的微生物很容易在蛋白质丰富的营养床中繁殖，对人体健康非常不利。所以鸡蛋煮熟后要趁热吃，最好不要过夜，更不要说放入冰箱储存了。豆制品也是含钙和蛋白质比较丰富的食物，并且水分含量多，简直就是微生物培养基地。没有及时吃完，微生物也会把蛋白质分解转化为亚硝酸盐。特别是新鲜现榨豆浆，最为新鲜的营养丰富的蛋白质场所，对于细菌来说，那就是繁殖生命活动的天堂。常温最好还是能在4个小时内喝完，就算放入冷藏，也不适宜超过半天，容易变质发酸发臭。不管是什么食物，都不宜放入冰箱保存太久，注意食物的保质期、保存期。高温、低温、高温这样的一个温度突变，不仅影响食物口感，也容易滋生细菌，产生有害物质，导致人体健康受损。冰箱保存，首先生熟分开，最好能用保鲜膜或者保鲜袋封好，这样不仅减少串味儿，也能减少细菌的交叉感染。一定要定期清理冰箱，切忌将食物放在冰箱里长时间保存之后又拿出来食物，否则会对健康造成不利影响。在夏天，水果很难存放，那有书下面教大家几招夏季水果保鲜的方法。1. 买当令水果。当今的水果多半新鲜，品质佳，而且价钱又平实，不需花大把钞票。而不合时令的水果不但价钱高，而且极有可能施加了大量农药、化肥才能提前或延后上市，所以尽量少买这一类水果。2. 外形完好。不论何种水果，果实饱满，大小适中，外形完好，无碰伤及病斑等，都是基本的选择要点。而果实拿上手沉甸甸，聚重两感，
通常表示水分含量多，吃起来应是香甜多汁。如果拿起来轻轻的，可能已经储放一段时间，里面的养分及水分丧失大半。3. 观色闻味，观色闻味也不能少。成熟的水果多半散发或浓或淡的果香，而色泽亮丽，尤其像芒果、菠萝、木瓜、苹果、香瓜、水蜜桃等，更是要色，味多全才是品质好的保证。其他一些特别的选择法，如葡萄宜选果粉明显、果蒂未脱落者，颜色深的通常也比较甜。4. 听声辨好坏，选某些水果时，需要先练一练弹指和辨声的功夫。像是拿起西瓜拍一拍，如果声响清脆，表示熟度正刚好，水分也充足。假使西瓜是切开来卖，则要选果皮薄、果肉鲜红、没有裂开的者，才不至于过熟。如果是选菠萝，也可用手指淡一弹，回声坚实厚重，才为好菠萝。5. 放在通风阴凉处，如果买来的水果正熟，1天到2天内会吃掉，只要放在通风、不受日照的阴凉处就行。也可以放到竹篮、果盘中，让自然清新的果香为家里添上几分迷人的味道。6. 放在冰箱冷藏室，有些人习惯将买来的水果全数丢进冰箱冷藏，尤其在炎炎盛夏，担心没几天水果就熟透闷烂，而且冰过的水果口感特别冰凉香甜。一般来说，适合水果的保存温度介于摄氏7度到13度，有些水果需要更低的温度，例如苹果、葡萄、桃子、李子、柿子等，冰箱冷藏室对它们是不错的存放地方。要入冰箱冷藏的水果可先不清洗，只要以塑料袋或纸袋装好，防止果实的水分蒸散。可在塑料袋扎几个小孔，保持透气，以免水汽积聚，造成水果腐坏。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点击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